哦，咦，茄子，喂，为什么喂？你个茄子，你才茄子呢，有毛病啊！什么人嘛，一点素质都没有。没跟他一般见识。走吧。好心告诉你不领情，等下你就知道回来找啦。哎呀，我在这里等一下他吧。这么久也不见他回来，太阳那么大，再等下去我都要中暑了。不管他了，我先拿回去吧。哎呀，老婆，赶紧回去做饭吧，我肚子要饿死了。好嘞。哎，茄子呢？刚刚不是你拿的吗？什么？刚刚那个女人说茄子掉了，茄子掉了，你怎么不去捡回来？我以为他是骂人的。还骂人了？那现在怎么办？那我现在去找他要回来。哎呀，什么药？几点了？油贵都不值啊！那现在怎么办？回去吃萝卜干了。哼！六哥，忙完没有？没有，今天吃什么菜？今天吃茄子。怎么买那么多茄子啊？哦，我喜欢吃，我就买多一点啦。那行，你先拿回去做吧，我再忙一会。好吧，那你快点啊。今天就来一道我最爱吃的红烧茄子，先把茄子清洗干净。茄子疤去掉，茄子改刀，切长条。茄子切好后，加入1勺盐，抓拌均匀。碗中放入蒜末、小米辣、白糖、盐、生抽、蚝油，再加点山泉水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把茄子杀出的水分挤干。起锅烧油，油热后茄子下锅。茄子炒软后，加入调好的料汁，翻炒均匀，炒出香味后起锅，撒上葱花，开饭喽！来啦！哇，鲜香嫩滑，太好吃了。好吃就对了，你也不看看是谁做的。知道你的厨艺棒棒的啦。我今天要吃5碗饭。行，好吃你也要慢点吃。它像眨眼的小太阳，乌云还挺大胆，顶在头上吹不散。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，什么烦恼